我的春风何时来，带我走向大海。经常开车的车友都知道，一上车车里都是乱糟糟，根本不敢让亲朋好友坐，所以一款好用的车载收纳盒必不可少。而我早就给我爱车安装上了这个多功能储物盒，但是还有多少国人还不知道车载收纳盒有3买3不买？首先那种塑料的不要买，不仅产生噪音，还容易磕碰刮伤汽车内饰，要买这种皮质设计、柔性边角，真正做到整洁不伤车。第二，不要买那种功能单一的，要买这种多功能的，安装方便，可以放水杯、咖啡、纸巾，还可以挂袋子、包包、雨伞当手机支架。我也是买了这个之后才知道，原来车内能这么干净整洁。